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畅游活州的直播间，我是玉莹。我现在所在的景区呢，就是花戏楼，是国家4A 级旅游景区。来到我们花戏，我的日常工作就是向大家推荐我的家乡。生在亳州，长在亳州，这里被誉为全国4大药都之首，诞生了老子、庄子、曹操等先哲名流。相传东汉末年，医学家华佗观察虎、鹿、熊、猿、鸟5种动物的形态动作，创编了一套养生健体之法——五禽戏。华佗是我的老乡，也是我的千岁师傅。我出生在武术世家，自幼跟随父母学习五禽戏。我的父亲是华佗五禽戏第58代传承人，所以我从小对五禽戏有着天然的亲近感。如今接过父亲的衣钵，我想让更多人认识五禽戏，让更多人爱上中国传统文化。五禽分5戏，共40个动作。依练虎戏要刚劲有力，表现出出动、扑按、搏斗的神态；二练鹿戏要姿态舒展，表现其仰脖、奔跑、回首的神态；三练熊戏要浑厚沉稳，笨重中寓轻灵；四练猿戏仿其敏捷好动，表现出纵山跳涧、攀树登枝、摘桃献果的神态；五练鸟戏要昂然挺拔，表现出亮翅、轻祥、独立的神态。五禽戏融入中医理念，虎戏意在练腰和骨，熊戏主攻脾胃和关节，鹿戏重在护肝，猿戏改善脑部供血，鸟戏帮助扩胸强肺，增加腿力，对当下快节奏的都市人很有帮助。转，来1、2，像玉莹一样，从小练习五禽戏的孩子在我们这里很多。我们在传统动作上进行改进，又创编了健身气功五禽戏、校园五禽戏，用新的招式，努力让各年龄段、不同行业的人都能选择适合自己的习练方式。如今在亳州，几乎每个社区都有教学点和辅导员，习练五禽戏的爱好者已超过100万余人。2011年，华佗五禽戏被列入第3批国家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，让五禽戏在世界施展拳脚。如今，不仅在全国各地都有大批练习者，还收获了不少海外的粉丝，已传播到50多个国家和地区。我也有了外国的徒弟，他们告诉我，喜欢五禽戏是因为这一招一式背后的中国优秀传统文化。天行健，君子以自强不息。五禽戏内外兼修，使身心柔如自然，蕴含着厚重而博大的哲学体系，正体现了这个健字。它告诉我们要向世间万物学习天人合一，刚强进谏，革故鼎新，永不停息。正如我们这座古城，既在持续发展，也注重生态文明，既有传统健身活动、中药材产业的接续传承，也在绿色食品、文化旅游等方面不断创新。无论是登上各种平台参加各类比赛，还是去边远山区支教助力公益，五禽戏一直见证着我的成长。如今，我们正在尝试利用新媒体手段，丰富五禽戏的表现形式，同时整合五禽戏、一斤斤、八段锦等优秀传统体育项目进景区，促进体育加健康加旅游融合发展，更好为五禽戏代言，为城市塑形。
在我看来，五禽戏上了年纪却会永葆年轻，因为我们正年轻。